汽车名字虽然实际上只是由一些符号组成，但也是属于汽车文化中的一部分，而且是汽车受众最先接触到的先遣信息。所以了解一个汽车品牌和其文化，可以先从了解它的名字开始，感受在名字里所包含的深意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那些常见车名的含义吧。首先是路虎，路虎的英文名为 Land Rover， 意为陆地上的漫游者。这样的含义准确地传达出了罗孚公司对于该品牌汽车的品牌价值观：纯正、胆识、探险、超凡。这样的价值观符合了许多中青年对于生活品质的要求。其次是宝马 BMW， Bayerische Motoring Work， 意思为巴伐利亚发动机厂。巴伐利亚发动机厂成立于一战前，主要制造飞机发动机。一战后，该公司开始生产汽车，其标志则是全称的缩写。它的另外一个解释是德国宝马汽车公司生产的宝马轿车，被誉为高级豪华轿车的典范。所以 Business Money Woman 就成了今天人们对宝马车的名字解读。然后是玛莎拉蒂 Maserati， 玛莎拉蒂的命名来源于创始人意大利王国时期的铁路工人鲁道夫·玛莎拉蒂和他的孩子，传达出了玛莎拉蒂创立之初的文化含义，发现源自内心的力量。以创始人名字命名的汽车品牌还有福特、阿斯顿马丁、保时捷、奔驰、标致、别克、宾利等。比亚迪 BYD， Build Your Dream，成就你的梦想。作为一款国产自主研发、自主生产、自主品牌的汽车品牌，比亚迪无疑是成功的。其名字和车标 BYD 可以展现其品牌意义及成就你的梦想，也可以解读为成就国产自主品牌的梦想。不过也有传言说，比亚迪的名字来源于一支知名乐队 Beyond， 意为超越自己。上面提到的名字只是广大汽车市场中的沧海一粟，不过也大致可以看出汽车品牌为自己的辆车取名的四个类型。爱一个品牌，了解一种含义，你就会发现其实汽车远不止驾驶那么简单，汽车文化也远远比宣传和营销来得有趣。